高雄港深夜，老工人爬上一艘雷达看不见的幽灵船，底舱堆满发光珍珠，颗颗如心跳脉动。他想带走一颗发财，却不知触碰的是沉睡万年的海底诅咒。更惊悚的是，38年前，他大哥也曾登上同一艘船，而2个同伴都已离奇惨死。陈金顺在高雄港做了38年的码头工人。从一个20出头的年轻小伙子做到现在58岁、头发花白的老先生。他看过货柜船从1万吨涨到20万吨，看过吊车从柴油的换成电动的，看过港口的灯从黄黄的灯泡变成白白的 LED。他以为自己什么都见过了，直到2023年5月18日那一晚，那天是农历3月29，再过一天就是鬼门关的日子。天气闷得要命，港边的风黏黏腻腻的，像一块湿毛巾贴在皮肤上。陈金顺把摩托车停在停车场，提着保温瓶走进中岛上港区。保温瓶里装的是他老婆秀美泡的乌龙茶，他每天都要喝上好几杯。顺伯今晚来得好早，管制站的小哲探出头来，嘴里嚼着槟榔，睡不着，干脆早点来。陈金顺摆摆手，往码头深处走去。晚上11点40分开始巡逻，他沿着码头走了一圈，检查了几艘船的缆绳，确认了货柜堆叠的稳固性，一切正常。夜班的工作就是这样，大部分时间很无聊，偶尔有些小状况，但很少有什么大事情。凌晨12点40分，他正在休息室泡茶，突然觉得不对劲，港口的声音不见了，不是慢慢变小，是一瞬间全部消失。起重机的运转声，缆绳被风吹动的嗡嗡声，远处船只的汽笛声，全部没了，安静的像是全世界都被按了暂停键。他放下茶杯，走出休息室，码头上其他工人也感觉到不对了，大家面面相觑，没有人说话。顺伯，你看那边。小杰突然叫出来，陈金顺顺着他手指的方向看过去，港口外海的黑暗中，一艘船的轮廓正在慢慢浮现。那不是一般货轮的样子，没有方方正正的货柜，没有高大的烟囱，甚至连航行灯都没有。他全身锈得一塌糊涂，船壳上糊满了黑黑绿绿的东西，像是长了厚厚一层苔藓。但最诡异的是，雷达上根本没有这艘船。管制站的小哲盯着屏幕，脸色发白，识别信号没有，雷达扫不到，什么都没有。他就像幽灵一样。那艘船慢慢靠近码头，没有拖船引导，没有领港员指挥，就这么安安静静地靠了岸。靠岸的位置精准得吓人，比那些开了几十年船的老船长还要厉害。船停下来之后，码头上的电子设备开始出问题，无线电传来奇怪的噪音，像是有人在海底说话。手电筒的光忽明忽暗，小哲手上的平板电脑屏幕乱跳，出现一堆看不懂的乱码。怎么办？顺伯，小杰的声音在发抖。陈金顺沉默了几秒，把保温瓶放在地上，从工具间拿了一把手电筒和一条绳子。我上去看看。顺伯，不行啦，谁知道那是什么东西？你们在这里等，打电话通报，半小时我没出来，再来找我。他没等他们回答，攀上了那艘船的船舷。踏上甲板的那一刻，陈金顺感觉到一股寒意从脚底窜上来，不是那种天气冷的寒，是从骨头里面透出来的，让人起鸡皮疙瘩的冷。甲板上的铁皮锈得一块一块翘起来，踩上去嘎吱嘎吱响，像踩碎了什么干掉的东西。空气中有一股奇怪的味道，不是海水的咸味，不是铁锈的腥味，而是一种古老的像石头和矿物质混在一起的气味，像是走进了一个几万年没人打开过的洞穴。然后他感觉到了震动，从船体深处传上来的有节奏的震动，嘣嘣嘣，大概1秒钟一下，像心跳。透过他的工作靴、脚底、小腿一路震到胸口，震动的源头在下面。他找到了一个往下的铁梯，阶梯上糊满了黏黏滑滑的东西，在手电筒光下亮亮的，像涂了一层油。他试探着踩了一脚，很滑，但还站得住。他开始往下走，1阶、2阶、3阶，空气越来越冷，越来越奇怪的味道。手电筒的光开始变弱，不是快没电的那种弱，而是像有什么东西在吸它的光，让它照不远。走到第10阶的时候，底舱亮了起来，不是手电筒的光，是另一种光，蓝色的，冷冷的，像北极极光一样的光，从下面往上慢慢扩散。那光不刺眼，但有一种说不出来的吸引力，像是有什么东西在叫陈金顺赶快下去看。他抓住扶手，继续往下走，终于踏上了底舱的地面。那一刻，他的腿软了，不是形容，是真的软了。58岁的陈金顺在高雄港做了38年的老工人，他的膝盖弯了下去，整个人差点瘫在地上。
他赶紧抓住旁边一根铁柱才没有摔倒。保温瓶从腰间滑落，咚咚咚滚到一边，他完全没心思管。整个底舱密密麻麻铺满了发光的球体，每一颗都有柚子那么大，有的甚至像小玉西瓜，表面光滑的像抛光过的宝石，散发着红彩般的光泽。它们躺在锈蚀的船板上，堆在角落里，叠在一起，像一窝巨大的蛋。而且它们是活的，每一颗都在脉动，蓝色的光随着心跳般的节奏一亮一灭。当它们同时亮起的时候，整个底舱变成了一片蓝色的海洋，美得不像是人间的景象。当它们暗下去的时候，黑暗涌回来，带着比任何夜晚都要深的虚无。陈金顺蹲下来，伸手捡起离他最近的一颗，那东西比他想的要轻，表面不冰不凉，反而有一种温温的活物才有的温度。他捧在手里，蓝光从指缝透出来，把他的皮肤照得半透明。这不是珍珠，他这辈子见过珍珠。他老婆秀美结婚时戴的那条项链就是珍珠的，但那些珍珠跟这东西比起来，就像弹珠跟钻石的差别。这东西大的不像话，亮的不像话，而且它是活的。这是什么？他喃喃自语，声音在空荡荡的底舱里回响。他开始往里面走。借着珍珠的蓝光，他看到舱壁上刻满了奇怪的符号，不是任何一种他见过的文字，倒像是某种图腾，一圈一圈排列着，像漩涡，又像星星。有些符号在蓝光照耀下隐隐发亮，像是沉睡了很久的文字正在被唤醒。就在这时，他听到了声音，不是从外面传来的，是直接在他脑袋里响起的一种低沉的悠悠的声音，像很多人在很远的地方同时念经，又像海底的洋流在说话。他听不懂那些声音在说什么，但他能感觉到那些声音传达的情绪，古老的、沉重的，带着某种警告意味的情绪。他猛地转头，身后什么都没有，只有那些珍珠在黑暗中一明一灭，像1000只眼睛在看着他。够了！他转身往铁梯跑，3步并作2步往上爬。黏滑的物质沾了他满手满身，他完全不管。心脏砰砰砰跳得比那些珍珠还快，呼吸急促得像刚跑完5000米。当他终于重新踏上甲板的时候，新鲜的海风扑面而来，他几乎要跪下来感谢老天爷。但他很快发现事情还没有结束，码头上已经聚集了一堆人，港警来了，港务公司的长官来了，还有救护车和消防车停在远处，警示灯在夜里无声地转着。小哲和小杰看见他从船上下来，2个人都松了一口气。顺伯，你没事吧？没事。陈金顺摆摆手，但他的脸色白得像纸，额头上全是冷汗，声音也在发抖。港务公司的主任林建明走过来，眉头皱得能夹死苍蝇。金顺，你在搞什么？这种来路不明的船你也敢上去？林主任，下面有东西。陈金顺喘着气说，很多珠子会发光，会跳动，像活的一样，比我见过的任何珍珠都大，整船都是珠子。林建明满脸不信，陈金顺还想说什么，海面上突然传来一阵骚动，所有人转头看过去，全都愣住了。港口的浅水区里，不知道从哪里冒出了大量的鱼群，不是一般的小鱼，是体型巨大的深海鱼。有一条像鲨鱼但不是鲨鱼，全身发出微弱蓝光的怪鱼在水面翻腾，有成群的长着透明头颅的管眼鱼在水里乱窜。还有一些根本叫不出名字的生物，有的全身布满发光的触须，有的长着像灯笼一样的凸起物。这些鱼像是被什么力量从深海拖了出来，在浅水里乱冲乱撞，很快就有大批的鱼翻肚浮上水面。死鱼的身体发出最后的微弱荧光，像星星坠落在海面上。深海鱼不会自己跑到浅水区来。一个穿着研究服的人说，脸色很难看，除非他们原本住的地方发生了什么事情，或者有什么东西在赶他们。话还没说完，码头上的灯泡开始一盏一盏熄灭，从最靠近那艘船的开始，像多米诺骨牌一样往外扩散。监视器的红灯暗了，起重机的控制面板闪了几下就不亮了，连救护车上的无线电都开始发出尖锐的噪音，然后彻底沉默。整个中岛商港区陷入黑暗，只剩那艘船底舱溢出来的蓝光把周围的一切染上诡异的色彩。人群开始慌乱，有人拿手机要拍照，屏幕只有雪花；有人要打电话，信号全空；有人车子发动不了，电瓶像被抽干了一样。这到底是什么东西？林建明吼了出来。陈金顺靠在一根缆桩上，看着这一切，他的脑海里浮现出奶奶很久以前讲过的故事。奶奶说，在台湾海峡很深很深的地方，有一片没有阳光能到达的海底平原。
那里住着比人类还要古老的海灵，他们的身体会发光。如果有人类打扰了他们的沉睡，就会被鬼火缠身，看到不该看的东西，记起不该记的事。他当时只觉得那是老人家编来吓小孩的，但现在看着那些蓝光和那些从深海被赶上来的鱼，他突然觉得奶奶说的故事可能不全是假的。第3天，一个所有人都没预料到的人出现了。陈金顺正在休息室里喝茶，门突然被推开，进来的人让他当场愣住了，是他大哥陈金生。陈金生比他大5岁，今年63，兄弟俩长得很像，都是瘦高个，宽额头，粗眉毛，但陈金生看起来比弟弟老很多。他的头发全白了，脸上皱纹深得像刀刻的，走起路来右脚有点跛，那是年轻时跑船留下的旧伤。大哥，你怎么来了？陈金顺站起来，满脸惊讶。陈金生没有马上回答，他走到窗边，看着窗外那艘幽灵船，看了很久。蓝光映在他的脸上，他的表情很复杂，像是在看一个很久不见的老朋友，又像是在看一个最不想见到的仇人。我昨天晚上做了一个梦。陈金生终于开口了，声音沙哑，梦到我25岁那年在海上发生的事。陈金顺的心猛地一沉，他知道大哥说的是什么事。那是1985年，陈金生25岁，在远洋渔船上当水手。那次出海，船在巴士海峡遇到了一场从来没有见过的暴风雨，浪高10几米，整艘船差点翻掉。风雨过后，他们发现船上的导航设备全部失灵，无线电也坏了，在海上漂流了11天才被救回来。但这些都不是重点，重点是在暴风雨最猛烈的时候，陈金生说他看到了一艘船，一艘没有灯、没有声音，在狂风巨浪中却纹丝不动的船，就像这艘幽灵船一样。大哥，你从来没跟我说过这件事儿。陈金顺说，因为我以为那是做梦。陈金生转过身来，眼睛里有一种陈金顺从来没见过的光芒。这30年来，我一直说服自己那是台风天发高烧产生的幻觉。但昨天晚上那个梦太清楚了，清楚到连海水溅到脸上的感觉我都记得。他走到弟弟面前，抓住他的手臂，力道大的让陈金顺皱眉。阿顺，你听我说，那艘船的底舱是不是有一个很大的空间，里面堆满了发蓝光的珠子，舱壁上有像蜗牛壳一样一圈一圈的刻字。陈金顺的脸色白了。你怎么知道？陈金生松开了手，退后2步，整个人像是泄了气的皮球一样瘫坐在椅子上。因为38年前我上去过那艘船。休息室里安静了好一会儿。你说什么？陈金顺的声音几乎是从牙缝里挤出来的。那场暴风雨过后，我们的船被吹到了一个完全陌生的海域，四周都是雾，看不到陆地，看不到其他船。然后那艘船就出现了，跟现在这艘一模一样，锈蚀的船壳，深绿色的藤壶，没有名字。船长派了3个人上去查看，我是其中一个。陈金生的声音越来越低，像是在说一个不愿意回忆的故事。我们进了底舱，看到了那些珍珠，那些蓝色的光让我头昏眼花。我听到有人在跟我说话，叫我带一颗走。我的2个同伴也听到了，我们3个人各拿了一颗，回到我们的船上。后来呢？陈金顺追问。后来我们被救回去了，但那2个同伴，他们在1个月之内相继出事了。一个半夜跑到海边，说是非有人在叫他飞，跳进海里，再也没有上来。另一个把自己关在家里，不吃不喝，7天后被发现的时候，眼睛是睁开的，瞳孔变成了蓝色。陈金生伸出右手，把袖子卷起来。他的小臂内侧有一块淡蓝色的斑痕，不像是刺青，也不像是淤青，更像是皮肤底下有什么东西在发光。那颜色很淡，但陈金顺一眼就看出来了，跟小杰手背上的一模一样。这个印记跟了我38年。陈金生说，有时深有时浅，但从来没有完全消失过。那些珍珠病的症状，失眠、幻听、噩梦，我也都有。只是这些年慢慢习惯了，学会了跟他们共存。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因为我不想你也被牵扯进来。陈金生苦笑，但现在你已经进去了。你碰了那些珍珠，对不对？陈金顺点点头，手心开始出汗。那你现在有2个选择。陈金生站起来，第一个，什么都不做，等着那些珍珠把你慢慢吃掉；第二个，把它们全部还回去，一颗都不能留。陈金生从口袋里掏出一个小布袋，放在桌上。打开布袋，里面是一颗暗淡无光的灰白色的石头，大小像一颗弹珠。这是我当年拿的那一颗。
陈金生说，它本来是蓝色的，发光的，这些年来它的光越来越弱，到现在完全不亮了。但我感觉得出来，他在等一个机会回去。他把布袋推到弟弟面前，阿顺，你比我有福气，你还有机会把它们全部还掉。我当年没有这个机会，这些年来我每一天都在后悔。陈金顺看着那颗已经失去光芒的珍珠，又看看窗外那艘船散发出的蓝光，心里像打翻了调味罐一样五味杂陈。他拿起布袋，把珍珠放进口袋。大哥，我会想办法把它们还回去。他说，我保证。陈金生拍了拍他的肩膀，眼里有泪光。我等你。消息当然瞒不住。第二天早上，电视台的新闻车就把高雄港团团围住，记者们拿着麦克风对着镜头大声播报，网络上吵成一片。有人说是清朝的沉船，有人说是二战的日本军舰，有人说是外星人的飞船，各种各样的猜测满天飞，但没有人真正知道那艘船是从哪里来的。与此同时，码头工人们开始生病，最先出问题的是小杰。第二天上班的时候，他整个人看起来像3天没睡觉，眼眶黑黑的，脸色黄黄的。陈金顺问他怎么了，他说做了一个很奇怪的梦，梦到我沉在海底，四周都是黑的，只有那些蓝色的光在远处一闪一闪。我听得到有人说话，但听不懂在说什么。醒来之后，整个人好像不是自己的。陈金顺心里一惊，因为他也做了同样的梦，不只是他和小杰。所有靠近那艘船的工人都开始出现同样的症状：失眠、头痛、恶心，然后是同一个梦，沉在海底，四周黑暗，蓝光在远处闪烁。有人在用听不懂的语言说话，大家把这个叫做珍珠病。到了第4天，连被找来研究这艘船的科学家也开始出现症状。中央研究院的海洋地质学家徐美玲博士带着团队进驻港口，他在实验室里分析了珍珠的碎片之后，脸色变得非常难看。这些珠子的主要成分是碳酸钙，跟普通珍珠一样，但是它们的晶体结构完全不同，是一种我从来没见过的分形结构。更奇怪的是，这些珠子里面有脱氧核糖核酸，不是任何已知海洋生物的，这是一个全新的物种。他把显微镜下的影像放大给大家看，在晶体之间的空隙里有一些极细微的发着蓝光的丝状物，这些丝状物是活的，每一颗珍珠都是一个独立的生命体。实验室里安静的可以听到针掉在地上。还有一件事，徐美玲的声音压得更低了。我做碳14定年，这些珍珠的年龄超过1万年。碳14定年的上限是5万年，但它们的信号非常奇怪，像是经历过某种我们不知道的过程。我只能说，它们绝对不是这个地质时代的东西。1万年，那是人类还住在洞穴里，靠打猎采集过活的时代，而这些东西在那时候就已经存在了。陈金顺站在实验室外面，透过玻璃窗看着徐美玲说话。他注意到一个细节，徐美玲的眼睛在特定角度下会反射出一种淡淡的蓝色，跟那些珍珠发出的光一模一样。珍珠病已经找上他了。他摸了摸口袋里大哥给他的那颗暗淡珍珠，心里更加确定了，这些东西不能留。到了第7天，事情出现了更可怕的变化，珍珠开始同步脉动。之前每一颗珍珠都是各自在跳动，节奏不太一样。但从第7天开始，它们突然同时亮，同时灭，像是有个指挥在带领它们。脉动的频率越来越快，从每分钟60下到80下、100下、120下，快到像心脏病发作时的心电图。当它们同时亮起的时候，整个高雄港的天空都变成蓝色，不是晴朗天空的那种蓝，是一种更深、更诡异的蓝，像是整个世界被倒扣在一个发光的碗里面。当它们同时熄灭的时候，黑暗浓得像墨汁一样。路灯、车灯、建筑物的灯，所有人工光源在那一刻都变得极微弱，像被什么力量吸走了。同步脉动对人的影响越来越严重。小杰的手背上长出了淡蓝色的斑点，在黑暗中会隐隐发光。他去看医生，医生做了各种检查，找不出病因，只能开一些抗过敏的药给他。徐美玲更严重，她的左眼瞳孔从黑色变成了蓝色，而且那个蓝色的瞳孔会自己转动，好像在看着什么不存在的东西。她的右眼是正常的黑色，但2只眼睛看到的东西不一样，导致她严重眩晕。我左眼看到的世界不一样。他对陈金顺说，声音很轻，我看到更多东西，一些不属于这里的东西，它们一直都在，只是我们平常看不到。那些珍珠让我能看到它们。
看到什么？陈金顺问。看到海底没有阳光的地方，那些一直在那里但没有人见过的东西。陈金顺想起奶奶说的鬼火，想起大哥说的那2个同伴，一个跳海，一个瞳孔变蓝死去。想起大哥跟了38年的印记和噩梦。他看着徐美玲那只蓝色的眼睛，突然觉得很害怕，不是怕那些珍珠，是怕他们所有人已经陷得太深，没有办法回头了。第8天，政府的态度终于明确了。航港局召开记者会，宣布将对那艘船进行全面调查，所有珍珠将被打捞上岸，交由学术机构研究。他们说这是一个重大的科学发现，具有极高的学术价值，甚至可能有巨大的经济效益。陈金顺在休息室的电视上看到这则新闻，心里一阵冰凉。他跑去找徐美玲、许博士，他们要把珍珠全部打捞上来。徐美玲坐在实验室的角落，用一只手遮着那只蓝色的眼睛，她看起来很疲惫，像老了10岁。我知道，她说，早上他们来找过我了，要我配合打捞作业，你不能这样做。陈金顺急了，那些珍珠是活的，它们不属于这里，你比谁都清楚。徐美玲抬起头看着他，那只蓝色的眼睛在日光灯下闪着幽幽的光。陈先生，你觉得我有选择吗？那些官员只看得到钱。1天3000万的港口损失，1周2亿，1个月9亿，在他们眼里，这些数字比100个工人的健康、一个港口的生态，甚至一个物种的存亡都重要。他站起来，走到窗边，窗外就是那艘幽灵船，在日光下仍然散发着淡淡的蓝光。你知道我左眼看到的是什么吗？他突然问。陈金顺摇头。我看到那些珍珠在哭，他说，声音在颤抖，不是眼泪，是光。他们的光芒在告诉我，他们被困在这里太久了，他们想要回去，回到那艘船来的地方，回到海底，但没有人听得懂，或者说没有人愿意听。他转过身，那2只一黑一蓝的眼睛直直看着陈金顺。你知道那艘船是从哪里来的吗？陈金顺从口袋里掏出大哥给他的那颗暗淡珍珠，放在桌上。我不知道它从哪里来，他说，但我知道他想要回去。我大哥38年前拿了一颗，这颗珍珠折磨了他38年，现在它不亮了，但他还在等。徐美玲拿起那颗珍珠，仔细端详。她突然倒吸一口气，这里面的脱氧核糖核酸结构跟那些发光的珍珠一模一样，它们是同一个物种，所以我一定要把它们还回去。陈金顺说，帮我。徐美玲沉默了很久，窗外珍珠的蓝光一明一灭，像心跳，像呼吸。好，她终于说，我帮你。第9天，事情有了转机。一个在网络上看到陈金顺访谈的年轻人发起了一个联署活动，叫做把珍珠还给大海。联署的内容很简单，那艘船上的珍珠不是人类的财产，不应该被打捞、研究或者贩卖，它们应该被送回原处，送回深海。3天之内，联署人数突破50万，不只是台湾，还有来自日本、韩国、美国、欧洲、澳洲的网友。这些人从来没有亲眼看过那些珍珠，但他们愿意为了这些陌生的古老生命站出来说话。更多的科学家也加入声援，他们在学术期刊上发表文章，从海洋生态学、地质学、生物学的角度论证将这些珍珠留在人类世界的风险远大于可能的好处。有一位美国的海洋生物学家在文章中写道，我们连深海95%的生物都还没搞清楚，现在就要去干扰一个可能比人类历史还要古老的生态系统，这是科学上的傲慢，也是伦理上的无知。宗教界也加入了。佛光山的法师说，众生平等，那些珍珠不管是不是人类定义的生命，都应该被尊重。一贯道的传道士说，天道循环，强取豪夺者终将自食其果。甚至连天主教的主教都出来说话，引用圣经中管家职分的概念，说人类不应该为了私欲而破坏自然的神秘秩序。在巨大的舆论压力下，港务公司和航港局终于让步了。第11天，他们宣布改变方案，所有的珍珠将在科学家的监督下，连同那艘船一起拖往外海，放回原处。陈金顺在电视上看到这则新闻，眼眶湿了。他拿起电话打给在家养病的老婆秀美，只说了4个字：成功了啦。电话那头的秀美哭着笑了出来。他又打电话给大哥陈金生，在电话那头沉默了很长时间，然后说了一句：阿顺，谢谢你。第12天，执行归还作业的日子，天气很好。
5月的阳光照在高雄港上，海面波光粼粼，那些深海鱼群已经散去了，海水的颜色也恢复了正常，好像整个大海都在等着这一刻。陈金顺站在码头上，看着工人们小心翼翼地把珍珠从底舱搬出来，放进特制的容器里，每一颗珍珠都被单独包装，用软垫保护好，避免碰撞。徐美玲站在旁边监督，她的左眼还是蓝色的，但她说这几天幻觉已经少了很多。小杰也来了，他手背上的蓝色斑点淡了不少，皮肤看起来在慢慢恢复正常。他走到陈金顺旁边，两个人并肩站着，看着那些珍珠被一颗一颗送上拖船。陈金生也来了，他站在码头最边缘的位置，远远地看着。他的手在发抖，但脸上有一种陈金顺从来没见过的表情，那是一种解脱，一种等了38年终于等到这一刻的释然。顺伯，你觉得那些珍珠会怎么样？小杰问。回家啊，陈金顺说，回到他们该去的地方。然后呢？然后继续睡啊，再睡个10000年，也许更久。小杰想了想，又问，那我们以后还会不会再看到这种东西？陈金顺看了他一眼，笑了。你希望再看到吗？小杰用力摇头。珍珠全部搬运完毕之后，拖船开始把幽灵船往外海拖。陈金顺跟着上了拖船，他要亲眼看着那些珍珠回到海里。陈金生也上来了，他要亲手把他那颗等了38年的珍珠还回去。船开了1个多小时，到了一处水深超过3000米的海域。这里离台湾海峡已经很远，离大哥说的那个海沟还有一段距离。但科学团队说这里的水深和环境条件已经够了。徐美玲亲手打开了第一个容器，她捧着一颗珍珠走到船舷边，弯下腰把珍珠轻轻放进海里。那颗珍珠沉了下去，蓝色的光在水中慢慢下降，越来越小，越来越远，像一颗星星沉入了深海。一颗接一颗珍珠被放回大海。每一颗沉下去的时候，蓝光都会在水中留下一道长长的光轨，像是某种古老的书写，又像是某种告别的仪式。轮到陈金生了，他从口袋里拿出那颗暗淡的珍珠，捧在手里，看了很久。38年了，这颗小小的东西折磨了他38年，让他失眠，让他做噩梦，让他一辈子都觉得自己欠了什么东西没有还。去吧，他轻轻说，把珍珠放进海里。那颗珍珠沉下去的时候，奇迹发生了，它开始发光，不是那种暗淡的若有若无的光，而是明亮的灿烂的蓝光，像一颗星星在黑暗中重新点燃。它越沉越深，光越来越亮，最后和其他的珍珠光轨汇合在一起，分不清哪一颗是它的。陈金生站在船舷边，泪流满面。陈金顺走过去，搂住大哥的肩膀，两个加起来121岁的老兄弟在海上抱头痛哭。最后一颗珍珠被放回海里的时候，那艘幽灵船开始下沉，不是沉没，不是解体，是一种很安静、很优雅的下降。它像一片落叶飘进水里，无声无息地往深处去。珍珠的蓝光从船舱的缝隙透出来，在海面上形成一圈一圈的光晕，然后慢慢淡去。拖船上没有人说话，陈金顺的眼泪掉了下来，不是伤心，不是难过，是一种说不清楚的感觉，像是完成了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像是把借来的东西还给了主人，松了一口气，但又有点不舍。那艘船消失在水面下，最后一圈蓝光散去，海面恢复了原本的深蓝色，拖船回到了高雄港。码头上的工人们看到他们回来，纷纷鼓掌，有人吹口哨，有人挥手，有人喊着顺伯回来了。林建明站在码头边，难得露出笑容，对陈金顺竖起大拇指。陈金生走下拖船的时候，脚步比以前轻盈了许多。他抬头看了看天空，深吸了一口气，像是好久好久没有好好呼吸过一样。阿顺，他说，我要去给秀英上个香。秀英是陈金生的老婆，3年前走了。陈金顺知道大哥为什么想去上香，那些年秀英为了他的噩梦和失眠，不知道操了多少心。现在噩梦终于结束了，他想去告诉他，去吧。陈金顺说，我晚上去找你喝茶。陈金生点点头，转身慢慢走远。他的背影看起来年轻了好几岁，连那微跛的右脚都显得轻快了些。陈金顺走进休息室，拿起保温瓶倒了一杯茶，茶早就凉了，但他还是喝了一口。小哲跑进来，顺伯，新闻在报你们，爷说你是英雄。什么英雄？我只是一个做工的人。陈金顺摆摆手，你救了那些珍珠也不是我救的，是那些联署的人，是那些科学家，是那些法师和上牧师，是每一个站出来说话的人。
陈金顺喝了一口茶，我只是一个上去看了看，然后把看到的事情说出来而已。还有一个人比我更重要。谁？我大哥。陈金顺说，他等了38年才等到这一天。手机响了，是他老婆秀美。老公，回来了没？回来了。珍珠都还回去了，都还回去了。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那你也该还了。秀美说，还什么？你还欠我一条珍珠项链，结婚的时候你说要买给我的，买到现在还没买。陈金顺愣了一下，然后笑了出来。好了好了，回去买给你，去夜市买那种几百块的啦，你敢？两个人在电话两头同时笑了。陈金顺挂掉电话，走出休息室。夕阳正在落下，把整个高雄港染成金黄色。远处的起重机又开始运转了，货柜被吊起，放下船只进出港口，工人们忙碌地穿梭，一切恢复了正常，好像那艘船从来没有来过。好像那些珍珠从来没有被发现过，但他知道那些珍珠永远都在那里，在某一个很深很深的海底，在一艘没有名字的船里，它们在黑暗中发出温柔的蓝光，一明一灭，像呼吸，像心跳，等待着下一个10000年。陈金顺跨上摩托车，发动引擎，保温瓶挂在龙头上，安全帽戴得歪歪的。他骑出停车场，骑过管制站，骑上回家的路。小哲从窗户探出头来喊：“顺伯，明天记得来上班啊，明天放假了。”陈金顺头也不回地喊回去：“我要带我老婆去买珍珠项链，要去买真的那种，不是夜市的。”身后传来小哲的笑声。陈金顺骑在熟悉的路上，海风吹在脸上，带着咸咸的味道。口袋里空空的，那颗大哥给的珍珠已经还回去了，但他觉得胸口暖暖的，好像有什么东西在那里发光，不是蓝色的光，是金色的，像夕阳，像回家的路。后来，陈金顺常常会梦到那些珍珠，但不再是噩梦了，不再是沉在海底的恐惧，不再是不明声音的低语。他梦到一片无边无际的深海，阳光永远照不到的地方，在那片黑暗中，有无数蓝色的光点在一明一灭，像是在对他眨眼睛，又像是在说谢谢。他站在那片深海的边缘，看着那些蓝光，心里很平静。有一次，他在梦中听到了一个声音，不是之前那种让人害怕的低语，而是一个很温柔的声音，像奶奶年轻时候唱歌的声音。那个声音说了一句他听得懂的话，只有一句：“谢谢你带我们回家。”陈金顺在梦里笑了，醒来的时候枕头是湿的，他不知道自己是哭着醒来还是笑着醒来，也许两个都有。他看了看床头柜上的闹钟，凌晨4点半，窗外天还没亮，高雄港的方向有一片淡淡的微光，那不是日出，是港口的灯光，但在他的心里，那片微光永远是蓝色的。床的另一边，秀美翻了个身，迷迷糊糊地问：“又做梦了？”“陈金顺说：“什么梦？”他想了想，笑了。好梦，并非所有发现都意味着占有，有时最好的选择是让秘密继续成为秘密。人类不应因贪婪而破坏自然的古老秩序，尊重未知，懂得归还，才是真正的智慧。这里是时光故事匣，记得点赞订阅，我们明天见。